大家好，我叫博荣。那我大学硕士毕业之后是念机械系，那之后呢，我就进到核能研究所做核能相关的工作。那我进核能研究所也大概10年了，所以大概这个产业我也待了蛮久。那是当初会进到这个地方当初会进到核能研究所是因为我想要过比较这个正常上下班的生活，不想要把时间都绑在公司。这个地方环境也还不错，那大部分的时间也都还蛮能自己掌控的，对，所以算是还符合我的期待这样子。那所以你现在的工作内容是在做什么？我工作的内容主要是分析核能电厂的安全评估。那工作的内容大概就是读一些电厂相关的资料，然后进去做系统性的分析。譬如说像他们的不同的系统，然后在不同的状况之下它的反应，然后统合起来的话，整个电厂的风险是怎么样？这是我们在做的工作。那可不可以大概说一下你的工作的一天的日常在做哪些事情？在做哪些事情？大概就是看着电脑里面的资料，对，看图啊，看表啊，然后去做一些计算啊，然后或者是用一些软体跑一些资料出来，看是不是符合我们的期待，然后大概是像这样的事情。哦，这边有一点可以补充一下，安全评估可以讲说是我们应该说是业主跟管制单位之间一个沟通的平台。我们可以做的东西就是风险告知，我告诉你说风险在哪里，那你可以进行管控，或是进行维修，或是进行更新。那在这个时候呢，那管制单位也可以很明确的知道说，哦，你的风险在哪里，那我应该怎么去管制你。那这是我觉得我们工作最重要的目的。那可以分享一下你目前的工作的优点跟缺点？优点跟缺点，那工作相对于其他，我想相对于其他科技产业来说的话，我们生活应该是相对的单纯跟正常的。那缺点的话就是薪水也是蛮固定的，跟工作一样固定。那如果要进入这个产业的话，应该要具备哪些条件吗？由于我做的东西是风险评估的东西，那其实只要是一般工程相关背景就可以了。那剩下的东西反而是你在累积在你对电厂实务的一些经验，对，比如说电厂怎么运转，看里面有什么东西，有什么设备，会有什么影响。那我觉得这些东西只能是在工作之间去接触、去了解才能知道的。那剩下的一些工程判断，那就是大家念的各个行业的科系会不一样。毕竟在评估这一块还是有跟土木的东西有关系，跟机械的东西有关系，跟电机的东西有关系，对，跟化学东西有关系的风险都有。所以这部分就是进行在学习。那当然也有跟核能有关的，那跟核能有关的就是非常专业的东西，那可能在其他人的进入的点就会比较困难一点。我们接下来就进入直接的问题。那就请博士直接。那第一个问题就是有人问说核能认为安全的点在哪里，或是不安全的点在哪里？那当然，就我本身是做风险的，我会觉得说核能这东西其实蛮安全的。那安全点是因为我们就工程的角度来判断，有很多东西是硬体的，是实际上操作的东西，是你可以很容易评估的东西。那这些东西当然就是比较沙里的，对，你觉得安全就安全，不安全就是不安全。那当然还有一些地方就是一些文化或是一些人为的因素。那还有一些你本来就不能确定的东西，譬如说像台风、像地震，你不能保证说台风会不会就是这么大，或是地震就是这么大啊。那当然这也算是我们评估的一部分。那只是说还有一些文化上的，譬如说现在就是政策关系，所以会有导致很多政策性的因素。那这部分我倒是认为是不安全的点是大家不信任的点而已，对，主要是这件事情。那再来，刚刚还有另外一位朋友有问说，
做这个产业的话，那之后出路是什么？有没有机会转行？那这部分我必须跟大家讲说，这个行业你要转行到其他地方，相关性真的是很少。你在里面学到的东西，在外面大概也都用不太到。那对我看到大家很遗憾的表情。对，那只是说，毕竟我们做的是跟能源相关，我们可能当然是能源部分的东西，我们会稍微有所了解。只是说进去我们大概就是跟新人一样，要从头学习，只能依据你过去的，比如说像我念机械的机械专业来做转业。那当然最后刚刚日常生活我就有提到，就是对我来说，我们大部分的时间都是看资料，那去做一些分析、模拟、评估。那当然我们有时候也会去电厂出差，然后去看看里面的实际状况怎么样。毕竟眼见为凭，那我们会视实际的状况，然后来确定说这东西的确是如文件里面的，或是跟文件里面不一样，那我们来做详细的分析跟评估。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薪水的部分，当然在刚进产业的时候，我觉得我们薪水算高，所以年薪大概是50万左右。那但是因为我们就是跟公家机关一样，大概就是慢慢的一点点的，就是跟公务人员慢慢爬，可能爬到一个瓶颈就差不多了。那薪水大概也是这个样子而已。好，谢谢。